大家问千万字，大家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有一句话讲，操蛋一世人扣甲，意思就是咧经体爱碰碰的人，无实在无出脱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，这就是蛋操蛋的蛋，读倒碗蛋第7条。读蛋这是读鼻音，蛋有发射、射击的意思。像讲，互枪子弹着，嘛会当讲是互枪子射着，互枪子靠着。另外，这个蛋嘛有乌白讲的意思，像讲乱蛋、操蛋，又就是乌白界。另外，还有一个音读做弹，意思就是演奏乐器，像咱讲弹琴，嘛会当讲是入火药，会伤人有破坏力的武器，像咱讲炸弹、炮弹、原子弹。这个文音读做弹甲弹，像讲炸弹，嘛有人读做炸弹。另外，还有一个音读做弹，像讲烂弹，就是咱台湾一款出名的传统戏曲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，头一个就是操蛋，又就是分家规、乱讲、乌白讲、乌白转、练小话。第二个词读做倒蛋，会当讲是互人反弹，互人看到到底无爽快的人，或者是代志，嘛会当讲是物件去碰到障碍物了，搁再弹倒转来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迄阵讲阿明是一个脚踏实地人，伊毋捌操蛋。对于假鬼假怪的人，伊嘛足倒蛋，坚持行家己的路，袂对人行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蛋甲弹，这是读鼻音，文音读做弹甲弹，另外还有一个音读做弹，提供予观众朋友来参考。